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欧喵，我是讲故事的贝。日本高中生可能是这个世界上最特别也最神秘的职业了。他们不只会开钢弹，有时候还会被传送到异世界冒险，甚至有什么超能力都不会让人觉得奇怪。其中女子高中生 Jose Kokose， 简称 JK， 更是最为梦幻的存在。而在最近，相信有关注日本乐坛的观众就会知道，因为 JK 可说是掀起了一阵旋风。他主流出道作《Usewa》烦死了，最近在 YouTube达到 1.3 亿的点击量，也引来许多知名歌手或素人争相模仿，说是今年的现象级歌曲也不为过。有趣的事情是，他从2017年开始唱歌到现在从来没有露过脸，完全以声音来征服每位听众。今年3月他就从高中毕业了，虽然失去了最强职业的称号，但他的音乐之旅才正要开始。所以今天就来带大家简单介绍一下目前日本超人气歌手阿斗吧。在开始之前，也可以先按下订阅按钮，或是去我的 FB 专页按赞，不错过任何国内外音乐资讯以及故事哟。那我们就先下音乐吧。在聊聊阿斗之前，我们必须要先认识一下 Vocaloid， 通常简称为 Vocalo。 这是日本雅马哈公司在2003年开发的电子音乐制作语音合成软体，只要输入想要的音调和歌词，系统就能帮你做出类似人声的声音。这个软体为许多会做歌曲但不会唱歌的音乐人打开了一条新的道路。随着软体的开发，也出现了更多的角色及声音给使用者选择。虽然可能很多人对 Vocalo 不熟悉，但你肯定有听过初音未来的大名吧。而初音这是 Vocalo 里面最出名的角色，多数的 P 组也就是以 Vocalo 创作的音乐人都是以初音来当作他们的人声。 Vocalo 虽然听似小众，但这个软体所带来的各式延伸文化为日本的音乐界带来一次的革命以及创新。不管是目前的日本天王米津玄师，还是 YOASOBI 的主脑 Ayase 等顶级流量歌手，他们最初的起点都是来自 Vocalo。 而今天我们主角阿斗也是如此。2002年10月24号在东京出生并长大，他形容自己是一个很阴暗的人，从小上课都喜欢待在教室最边边的角落，不喜欢在人群之中太耀眼，连老师都曾经对他说他的沟通能力不足，这让当时的他受到深深的打击，觉得很难过也很不甘心。只是他也立志成为一个很厉害的人。而改变他人生最重要的关键就是 Vocalo。 在小学一年级时，一位亲戚向他介绍 Vocalo， 说 Vocalo 非常有趣，于是回家就开始搜寻 Vocalo， 也间接接触到这个文化。先前我们提到，因为多数的 P 组不会唱歌或是对自己的声音不自信，所以用 Vocalo 来替代人声。但相反的，如果有人是会唱歌但不会写歌呢？而这边就衍生出了另一个文化，也就是 Utaide， 中文译作唱见。他们以自己的声音来演绎 P 组的歌曲，因为歌曲的原唱不是真人，歌曲音域相当广，多数的歌词又非常绕口，要成为一位优秀的唱见是非常不容易的事情。但知名的唱见可是也有不亚于主流歌手人气，像是 Mafu Mafu、Eve 等都是目前日本当红的歌手，也是阿斗的偶像。用露脸只用声音来去吸引人，唱见这种纯粹式的特性吸引了阿斗，让他下定决心自己也要成为一位歌手。一开始他什么都不懂，花钱买的器材花了很久的时间去研究，自己的录音室还是房间里那仅有一人空间的衣橱，他在里头贴满了隔音棉，虽然连他本人都不知道有没有用就对了，但小小的空间却藏着阿斗大大的梦想。2017年14岁的他作为歌手上传了他的第一首翻唱作品 Kimi no Taeon。或许有人会对阿斗这个名称感到非常好奇，难道是来自三国演义那个扶不起的阿斗吗？其实阿斗这个单字是出自于日本四大古典戏剧之一狂言。在狂言中，主角称之为 Shide， 与之相反的配角则统称为阿斗。一开始只是因为阿斗听起来很帅才以此取名，但现在的阿斗则期望他能成为听众人生的配角，因为人生的主角永远是自己，但他希望他的音乐能成为辅助他人的一部分，成为一个人继续对抗这个世界的理由。而阿斗歌声中惊人的爆发力以及多元的唱腔，让他很快的崭露头角。在2019年底开始，也与许多知名的 Vocaloid 制作人合作，其中与 Kujia 一同推出的 Kim Mokse， 还有跟 John Yakitori 合作的 Shikabane， 这更是让我们听到他在不同风格间驾轻就熟的掌握度。
随着不断上涨的人气，2020年10月15日，阿斗公布了他即将主流出道的消息，并在18岁生日的前一天于 YouTube 频道上传了这首 Useva， 正式迈入他下一个阶段。Useva 这首歌是阿斗与 Vocaloid 的创作者 Shudo 合作推出的作品。其实早安之前，阿斗就有翻唱过 Shudo 的歌曲《假妈》以及《巴嘎》。阿斗狂野的歌声以及 Shudo 反社会的歌词相当契合。Useva 这首歌将许多人压抑在心中的不满情绪宣泄出来，知识的礼仪、一成不变的规定，都将成为压倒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尤其在日本这个职场文化更为僵化的地方 ，Useva 仿佛将许多社畜的心声说出来。总结一句就是。吵死了！也正是如此，整首歌得到病毒式的扩散，更让许多人争相模仿，登上各大音乐榜的榜单。在今年的3月20日，于 YouTube 达到破亿的观看，连日本老牌音乐节目 Music Station 还特别用电话专访他，可见他的高人气。但蛮有趣的一点是，因为整首歌主要是以成年人作为视角描写，但阿斗那时连高中还没有毕业，所以歌词里的“如果酒瓶空了，就要马上为别人倒酒”等句子，让他琢磨非常久。这边再次。提醒各位未成年请勿饮酒哦。现在阿斗刚从高中毕业，也与事务所以及唱片公司签约，在最近则是发行新曲哦，都不到10天就突破1000万观看，目前在 Oricon 的数位单曲榜上也获得到第二名的位置，让人非常期待他之后的发展。好，那接着介绍先到这边，因为这边只是简单分享一下，没有要做成人物志，所以讲呢可能比较少一点，希望大家不要骂我，然后喜欢可以帮我按赞分享个，还有可以去按赞 FB 看更多影片外的音乐内容，就这样。下次见，拜。